这是朝圣殿，不会有人来救你的。你要做什么？遇见你，千方百计，等下一世晨曦。胡闹！我头都已经这么痛了，你还凶我？你这好吃的德行，什么时候才能改？白冰块，我的头好晕啊！你说，你平时对我稍微温柔一点点就不行吗？别老凶我，是不是？我好羡慕吴曦和凤燕的感情，他们面对自己的爱情义无反顾，甚至违抗天命，不惜牺牲自己的性命。明明是吴曦为了一己私欲犯下大错，哪有什么为了爱情义无反顾？你别再说醉话了。我可没喝醉，你看我这像喝醉的样子吗？我没喝醉。你有没有听我讲话？我很羡慕吴曦与凤燕，我不想把他们抓回去。你刚刚和谁喝酒了？凤燕啊，那还能有谁啊？哎，上哪儿去？这样传信，现在三界都知道凤凰元神丢失一事，你身为主神还在喝酒误事。误事就误事，你怎么又给我讲段大道理？你好好在这休息。吴曦凤燕现在十分危险，我去就会。